我咳嗽的时候，脑袋的那个右边会痛，但到底痛在哪里，我也自己也说不清楚啊。要解决这个问题啊。这个时候我看到一颗陨石啊，慢慢下来一颗陨石啊，哦，接近地球很近很近，然后慢慢接近太阳了啊。人们呢是在很平静的过程当中生活着，但是搞天文的人呢，心里捏了一把汗呐、这个怎么得了啊？慢慢怎么得了？然后呢，他们也做好了各种准备啊，也做好了预测，但计算下来好像就紧挨着大气层了，这种在大气层紧挨着大气层上面穿过去啊，哎呀，人家惊出一身汗来，这巧合没有打到地球。实际上，我们前面的地方讲过了，那个是从另外一个宇宙发过来的东西啊。世界上基本上没有什么巧合的事情啊，你就这么巧的事情呢，巧中，这叫什么？巧中啊，后面有一连串的信息在，是什么？另外一个宇宙啊，不是要毁灭我们这个宇宙，但是也要提醒我们这个，也告诉我们这个问题很严重，但是又告诉我们这个不是要来毁灭你，所以紧挨着大气层，穿过来。这个穿过那个紧挨着大气层，已经碰到电离层了，稍微碰上一点啊，所以这对于很多人看来后，这好像是惊心动魄的一幕啊，实际上不是惊心动魄，人家都设计好了这样过来的啊，就像任何一个巧合的什么这么巧合，我们经常说，哎呀，这么巧的一件事情，因为我们眼睛看得见4%嘛，你从4%的因素里面，你看确实很巧。但你从那个另外一个96%我们眼睛看不见的因素里边一起放在一块，就根本不是巧，后面有我们眼睛看不见的东西在操纵这个事情啊，在操纵这个事情啊。好，原来这么一回事啊。好，告诉大家，原来还是提醒我们一个陨石啊，从那个外空间过来，紧挨着地球大气层过来，不是偶然的啊。不是偶然的，有它的必然性，来自另外一个宇宙啊！好，再见啊！好，再见了啊！